的发慌的模样。为了更贴近自然，他还特地打造了个小土坡。现在这里还是一片死寂，一个完整的生态系统怎么少得了西瓜虫的身影？一次性安排个5000只应该不过分吧。 Woodlice essentially are like garbage collectors in an ecosystem. These things will go around feeding on dead bark, dead roots, etc. And it's a pretty healthy way of maintaining the cleanliness of the ecosystem. 几千只西瓜虫一溜烟钻进苔藓，没了身影。今晚小明将不再孤单。接下来来到生态系统升级的第3阶段，他需要到森林中寻找一些腐烂的木头和植物，并将它们安置在房间的各个角落。这树根看起来有点太大，这么浅的泥土，它只能摇摇晃晃地处在里面。虽然它们现在都耷拉着脑袋，但是希望今后它们能在这茁壮成长。布置完后，房间瞬间充满了大自然的气息。时间已经不早，赶紧把床安置进来。他要在这里度过第一个夜晚。胆大的小明甚至把衣服都脱了。今晚他会不会被西瓜虫爬满全身呢？刚躺下的小明认真的感